2区完成后，接着学习装饰，分为围巾、腰带、麦子、小狐狸和小王子表情。所有装饰完成后，都先放一旁备用，完成后再进行缝合。先学习围巾，围巾分为第一部分和第二部分。先学习第一部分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式来回往返钩织，用到的新针法有中长针3针并1针、中长针减针，请看演示。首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钩第一行，立2个锁针起立，从倒数第4针开始，调锁针背面的一根线，先钩对应数量的中长针，再钩对应数量的短针，这样第一行完成。接着钩第二行，立1个锁针起立，翻面，先钩对应数量的短针，再钩对应数量的中长针，一直钩到还剩3个中长针。完成后，下一针是中长针3针并1针，钩针绕线，穿入，绕线钩出，这样一个中长针的未完成针完成。左侧针目上依次再钩2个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绕线，一次钩出，这样中长针3针并1针完成。第二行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3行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算作1针长针，翻面，接着在下方并针的针目上钩2个长针，
完成后，左侧继续依次钩5个长针，4个中长针，1个中长针减针。先在左侧针末上依次钩2个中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绕线钩出。中长针减针完成，继续左侧依次钩1个中长针，7个短针，1个引拔针。完成后，剩下几针暂时不钩织，这样第3行就完成了。接着来钩第4行，立1个锁针起立，翻面，先依次钩对应数量的短针。第1针是挑，引拔针钩织，8个中长针，接着挑上一行起立针第3个锁针的2根线，钩3个中长针，这样第4行完成。下面来钩最后一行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翻面，下方第1针针目上钩2个长针，左侧针目上依次钩3个长针，1个长针减针，3个长针，1个长针减针，完成后继续钩4个中长针，1个中长针减针，4个中长针，3个短针，
完成后，我们挑下方第2行剩余的针目，依次钩3个长针。剩余针目全部钩中长针。这样，最后一行就完成了。预留线头断线。这样，第一部分就讲完了。第2部分钩织方法与第1部分一样，都是来回往返钩织，大家对照图解钩织对应针法即可。我这里已经提前钩好了。下面进行缝合，先将第2部分放在小王子的脖子处，往下一点放置。正面向上，用线临时固定。下面用小样演示一下方法。我这里缝合位置不做参考，先剪一根其他颜色的线，将围巾固定好。固定好后，接着将第1部分放在第2部分后方，最后一行正面向上，较窄的这一端与第2部分末端对齐，并用线临时固定。固定好后，看一下是否满意。如果不合适，就稍微调整调整。接着开始缝合，将预留的线穿入缝针，我们挑中心网格织片表面的几根线缝合。注意线迹，不要漏到反面。接着挑围巾反面边缘的几根线缝合。
缝完这一圈。完成后，打结藏线。这样，第二部分就缝好了。第一部分，大家按照前面的缝合方法缝合好。完成后，取下标记线。这样，围巾的制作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学习腰带，制作方法与前面围巾类似。大家先按照图解勾好织片，接着再将织片缝在中心网格织片的对应位置。方法前面都演示过，大家按照图解与样品图位置制作好即可。腰带完成后，下面学习麦子，分为麦穗和麦叶。先学习麦穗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返回钩织。麦穗分为1号一直到6号，钩织方法大致相同。我们先学习麦穗1号，请看演示。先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立一个锁针起立，从倒数第2针开始调里山，也就是锁针背面的一根线，不加不减，依次钩短针，最后一针需要换色，穿入，绕线钩出，取出线材，穿入线圈，将线钩出，剪断起针的线。完成后，来钩第一个麦穗，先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从倒数第2针开始，依次钩引拔针，
完成后，调左侧这个短针的入针位置钩一个引拔针，接着立一个锁针起立，将织片旋转一下，钩短针的这一侧在右手边，找到，最后这个短针左侧锁针剩余的2根线，挑它钩一个短针，也就是调引拔针的入针位置，继续钩2个中长针，5个长针，2个中长针，在最后这针里钩3个短针，短针之间钩一个锁针连接，完成后旋转织片，挑这一侧的入针位置，依次钩2个中长针，与这一侧入针位置相同，5个长针，2个中长针，1个短针，最后与开始的第1个短针钩引拔针连接，
可以不拉紧。这样一个麦穗就钩好了。我们再钩一个，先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从倒数第2针开始，依次钩引拔针，完成后，这里就不再另外挑位置引拔，直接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旋转织片，调引拔针的入针位置，钩织与右侧这个麦穗上面相同针法。完成后，与这一个麦穗的第1针引拔连接，可以不拉紧。这样第2个麦穗就钩好了。继续钩2个锁针连接，注意不要钩得太紧，可以松一点，不要使织片皱起来。接着找到右侧这个织片，最后这个短针，挑这个短针反面的1到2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我们将下方这个麦穗放在钩针上方，然后翻面，找到我们刚才缩的这个短针位置，钩引拔针，接着钩6个锁针连接，完成后钩第3个麦穗，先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从倒数第2针开始钩引拔针，完成后直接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按照第2个麦穗的方法钩完第3个麦穗。
完成后，与第一针引拔连接，接着钩第4个麦穗，按照第3个麦穗的方法钩完，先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钩引拔针，完成后，再在上面钩织对应针法。这样第4个麦穗就钩好了。接着钩2个锁针连接，稍微钩的松一点，然后挑第3个麦穗，最后这个短针反面的1到2根线钩一个引拔针，继续钩6个锁针连接，第5个和第6个麦穗就按照第3个和第4个麦穗的方法钩完，第7个麦穗就按照第3个麦穗的方法钩完，大家将其完成。完成后断线，这样麦穗1号的钩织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学习麦穗2号到麦穗4号，方法与麦穗1号相同，只是针数不同，并且不需要换线。大家按照前面的方法对照图解，将麦穗2号到麦穗4号完成。下面我讲一下麦穗5号。麦穗5号没有下方这个麦秆，是直接起对应数量的锁针，然后从倒数第2针开始钩引拔针，完成后直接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旋转织片，然后调引拔针的入针位置，钩织对应针法。完成后，与第1针引拔连接，这样第1个麦穗就钩好了。后面麦穗的钩织方法就与麦穗1号相同，大家按照图解钩完即可。下面
学习麦穗6号，先钩第一个麦穗，先起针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接着从倒数第2针开始钩引拔针，完成后来钩第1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按照图解将第1圈钩完。最后与第1针引拔连接，这样第1圈完成。接着钩第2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引拔针的入针位置钩一个短针加针，短针加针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短针。左侧依次钩2个短针，一个中长针加针，中长针加针就是同一位置钩2个中长针，后面就是一个中长针，一个中长针加针，一个中长针，一个中长针加针，完成后钩一个中长针，2个短针，左侧短针针目上钩一个短针1针放3针，短针1针放3针就是同一位置钩3个短针。后面钩这一侧对称针法，最后与第1针引拔连接，第2圈完成。这样第1个麦穗就钩好了。接着钩第2个麦穗，钩织方法与第1个麦穗相同，大家按照图解钩完。这样第2个麦穗就钩好了。完成后钩2个锁针连接，稍微钩松一些，以免后面织片皱起来。接着将织片放在钩针上方，找到右侧织片，第1圈的最后这个短针的反面，挑1到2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
完成后钩半个锁针连接。完成后，后面的麦穗的钩织方法就与前面相同，大家按照图解将它钩完即可。一共钩2个，这样麦穗6号的制作方法就讲完了。麦穗完成后，下面学习麦叶。麦叶形状一共有5种。钩织方法前面都演示过，大家按照图解钩织即可。其中麦叶3会遇到一个新针法长长针减针，麦叶4会遇到一个新针法长针3针并针，麦叶5会遇到新针法短针减针。下面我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这3个新针法的钩织方法。先演示第一个新针法长长针减针。长长针减针的钩织方法就是先在左侧钩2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先钩第一个，钩针绕线2圈，穿入，绕线钩出，钩针从前2个线圈中钩出，重复2次。现在钩针上还剩2个线圈，这样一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就完成了。左侧再钩一个未完成针，完成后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绕线一次钩出，这样长长针减针就完成了。下面演示第2个新针法长针3针并针。先在左侧依次钩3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绕线一次钩出，这样长针3针并针就完成了。接着演示第3个新针法短针减针。先穿入左侧，绕线钩出，再穿入相邻位置，绕线钩出，这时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绕线一次钩出，这样短针减针就完成了。这样麦叶所遇到的新针法就讲完了。麦子全部钩完后，将它对照样品进行摆放。并临时用线固定，完成后将它缝在织片上。注意，有些麦穗压住麦叶，有些麦叶压住麦穗。也有交替压的。缝合方法前面都演示过，大家将麦子缝好即可。麦子完成后，下面学习小狐狸。小狐狸分为头部、
身体、尾巴、五官和胸毛。先学习头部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逆时针绕圈钩织，请看演示。首先，环形起针，起针完成，接着另2个锁针起立，算作一针中长针，然后调起针的线圈，钩一个中长针，接着重复钩3个长针和2个中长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完成后，拉紧起针的线头，收紧织片中心，完成后，调起立针第2个锁针的2根线，引拔连接，这样第1圈就完成了。最后2圈针法前面都演示过，大家按照图解钩织即可。这样头部的钩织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身体，也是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逆时针绕圈钩织。大家先按照图解将前3圈钩完，完成后断线。我这里已经提前准备好了，下面正数找到第5个中长针的位置。取出线材，从这里重新接线，钩4个锁针，从倒数第2针开始，调里山，钩一个短针，一个中长针，一个长针，最后下方空2针，在第3针上钩一个引拔针，断线藏线，看作一个手，继续找到左侧第1个中长针位置，进行接线，按照前面手的钩织方法钩完这个手。这样身体的制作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来钩尾巴，采用
锁针起针的方式，逆时针绕圈螺旋钩织，钩织途中需要换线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针4针并1针，请看演示。首先取出对应颜色的线，钩4个锁针，然后取出另一种颜色的线，钩对应数量的锁针，未钩织的线可以先放在这里。完成后，钩第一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接着从倒数第2针开始，调锁针上方1根线，依次钩6个引拔针，4个短针，2个中长针，3个长针，下一针上，也就是同一位置，钩4个长针，注意最后一针需要换色。完成后，下一针是长针4针并1针，也就是先钩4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完成后，绕线一次钩出，这样长针4针并1针完成。接着在最后这个锁针里钩7个长针，
完成后旋转织片，调所针剩余的2根线，依次钩一个长针4针并1针，注意，最后换色。完成后，在左侧相邻锁针里钩4个长针，钩在同一位置。继续在左侧依次钩2个长针，2个中长针，3个短针，剩余都钩引拔针。最后钩一个锁针，不与第一针引拔连接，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2圈，调左侧第一个引拔针的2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。接着大家就按照图解钩完这一圈。完成后，不与第一针引拔连接，结尾预留线头缝合。这样尾巴的钩织方法就讲完了。下面学习五官，包含鼻子、眼睛和耳朵。钩织方法前面都演示过，注意耳朵需要换色。大家按照图解钩完。完成后，我们需要在鼻子织片上绣制鼻头。下面我用小样演示一下方法。先剪一根眼睛同色线，抽取其中一股，穿入缝针，先在反面固定线头，然后翻到正面，在鼻子中心
偏上位置绣制一个倒三角形，完成后，在反面打结藏线。先放一旁备用。下面学习胸毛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式，来回往返钩织。用到的新针法有罗布斯短针，请看演示。取出线材，先起一个锁针，接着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起针的锁针上钩3个罗布斯短针。先钩第一个，用左手的中指从上方压住线，钩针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钩出，这样一个罗布斯短针就钩好了。同一位置接着钩第二个，用左手的中指从上方压住线，钩针穿入，将线钩出，然后绕线钩出，这样第二个罗布斯短针就钩好了。同一位置再钩一个，完成后，第一行完成。接着钩第二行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翻面。因为是来回往返钩织，但是我们需要将线圈压在同一面，用大拇指将线圈压在前面，钩针放在线的左侧，穿入针目，钩短针，这样线圈就在同一面了。继续在同一针目上再钩一个罗布斯短针，用大拇指将线圈压在前面，穿入针目，钩短针，这样就又钩好了。后面大家将这一行钩完。这样第二行就完成了，后面2行就按照前面的方法将它完成，最后预留线头缝合。这样胸毛的钩织方法就讲完了。小狐狸完成后，将织片放在样品图对应位置，
并临时固定。满意后进行缝合。缝合方法前面都演示过，大家将它缝好即可。完成后，将胸毛剪一下，使线圈分开。然后将胸毛像这样挑一下，使上面的线是分开的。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将它理顺。完成后进行修剪。下面学习小王子表情，先绣眼睛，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眼睛的绣制方法。先在样品图上找到对应位置，开始绣制。先绣一个小线段，然后在这根线中间出针，往前一点入针，再绣一次。大家注意绣出弧度。为了使线不乱跑，大家可以像这样固定一次。完成后，打结藏线，这样眼睛就绣好了。大家将另一只眼睛也绣好。鼻子绣制方法相同，嘴巴绣几条线段即可。也用这个小样演示一下方法。完成后，也在反面打结藏线。这样，小王子表情的制作方法就讲完了。到这里，这款产品就讲完了。如果大家在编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，苏苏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